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今天我会向大家展示刹车的时候，你的车为什么会发出噪音的5大原因，以及解决它们的办法。因为我已经收到了几千条问我刹车为什么会发出噪音的私信和评论，那么今天这期节目绝对是各位老哥非常需要的。准备好你的笔记本，我们要开始了。第一大原因，也是出现的最多的原因，就是刹车片和刹车盘的磨损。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刹车片，这是一块已经磨损的非常严重的刹车片，可以很明显的看出它和新刹车片之间的厚度还是有非常明显的区别的。而现在绝大多数的家用车上的刹车片都会有一个磨损提示装置，也就是这个铁片。当刹车片磨损到一定程度的时候，这个铁片就会开始接触刹车盘，那么就会发出噪音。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拆下轮胎，检查和更换刹车片，就能解决这个问题。具体更换刹车片的节目可以看撸车师兄第49集，希望能够帮到你。接下来是刹车盘，这是我老继父之前换下来的刹车盘。每次刹车的时候，刹车片并不会磨损整个刹车盘，所以就会在盘子的内侧和外侧形成一些凸起，就像这个样子。这样久而久之就会在刹车的时候发出噪音。那么解决的办法就是使用200ml的砂纸稍微去打磨一下这个凸起的边缘就可以了。第二大原因就是刹车片和刹车盘之间遭到了污染。大家可以观察一下自己的刹车盘，上面一定会有一些凹槽，这些凹槽就是因为一些小沙子、泥巴或者其他足够小的东西进入到了刹车片和刹车盘之间。当你踩下刹车的时候，它们就会让刹车盘上形成凹槽，当然也会搞出一些噪音。其次，如果你长时间把车子停在户外，刹车盘也是非常容易生锈。当你再次开动车子的时候，这些铁锈就会发出巨大的噪音，并且磨损刹车盘。再其次，就是当你换上新刹车盘的时候，往往也会导致刹车噪音。这是因为新刹车盘上往往都会有一层油脂，这层油脂是用来保护刹车盘的，但是这些油脂会吸附空气中的灰尘，导致刹车噪音。所以无论是有沙子进入到刹车片和刹车盘之间，还是刹车盘生锈，还是新刹车盘上的油脂，都可以使用零部件清洁剂直接冲洗掉它们，就能够消除绝大部分的刹车噪音。关键是能够保护刹车片和刹车盘，让它们不会受到不必要的损伤。第三大刹车噪音的原因是一个会被90%以上修理工忽视的事情，就是在保养和更换刹车片的时候没有润滑刹车支架。因为刹车片在工作的时候是需要在这个支架上进行来回移动的，虽然这个距离会非常的小，但是如果长时间不润滑这个支架，那么就会在某一次刹车之后，刹车片直接卡在这个支架上，下一次刹车的时候就会因为刹车片上下不平衡导致刹车噪音，并且还会造成刹车性能的下降。所以解决的方法就是在更换刹车片的时候，或者每3万公里及时使用高温同基润滑油抹在刹车片的支架上，就像这个样子，保证刹车片能在支架上顺滑的工作。具体的操作步骤可以看撸车师兄第49集。第4个刹车会发出噪音的原因就是刹车分泵的导销卡死，这是非常严重的问题。刹车分泵之所以能够抱住刹车盘，就是因为它上面有2个可以活动的导销，就像这个样子。但是如果长时间的缺乏保养，这个导销里面的润滑油就会干枯，导致导销生锈卡死。如果有其中一个导销卡死了，那么刹车片就会出现这种不平衡的状况。一旦这样不平衡的刹车片抱住刹车盘，那么就会发出巨大的噪音，这是非常非常危险的情况，严重的时候还会导致刹车直接失灵。解决的方式就是每隔5万公里把刹车分泵导销拆下来，用零部件清洁剂擦干净，然后再使用高温硅基润滑油抹在上面。具体的方法可以看撸车师兄第45集，里面有更加详细的步骤。最后一个会导致刹车噪音的原因就是变形的刹车挡板，就是这个东西，它的主要工作就是挡住大部分的泥巴、灰尘以及小石子接触到刹车盘，但是如果它受到撞击而变形，就会和刹车盘不正常的接触，从而发出噪音。那么解决的方式就是把它搬回原形。这些挡板通常都是铁制的，所以非常好弄。OK， 以上就是5大刹车噪音的原因以及解决方案，希望能够帮到各位饱受刹车噪音烦恼的老哥。当然，如果你还发现了其他刹车噪音的原因，也欢迎大家在留言区写出来，互相帮助才是最棒的。如果这个视频能够帮助你解决刹车噪音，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并且帮我点个赞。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姿势，关注撸车师兄，每周1、3、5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